嘿，兰博瑞，你要的飞机教程，首先要先开电池，之后等它跑。好，开机了，然后这边按这个按钮。OK，没事，小意外。然后先启动引擎，油阀打开，好，等它冲到30，到30按这个按钮，这有没有一个按钮？把它按下去，然后这边转速就会开始转。好，我们先管它，不用管它。然后这两个按钮打开，然后再来切到氧气这边气压，这个和这个打开，然后出兵这一排全部打开，这边全绿就好。然后等引擎转速到58，这个 N1、N2 的，等它启动一下。我们可以调你的冷气风量，但温度不能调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好，44%还在启动。50%，不是50%，要等这边显说 engine running 就代表说你可以起飞。就52.8%，OK， 现在 engine running， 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松刹车，这个刹车往内推，然后推节流阀就可以开始起飞了。然后可以用手机将倾斜操控调整。然后它这边是直台仪，等空速表那个红色的地方过了之后，就可以起飞。然后把这个关掉。好，这样就起飞成功了。